3月3日至4月30日，我们公司协调阿里巴巴、菜鸟网络等跨境电商平台开始业务测试，累计测试跨境电商商品381万件，出口额5352万元。在做好控疫情、稳经济的前提下，预计每天发运20余个集装箱，到今年年底发货量达到7000多万票。Khorgos 呢是陆路距离欧洲最近的一个口岸，那么也同时呢是这个中国大陆到欧洲唯一的一条高速公路的起点。那么我们利用这些优势呢，这个大力开展跨境电商业务。那么我们同时利用综合保税区和合作中心的这个政策优势，充分打造中国面向中亚、俄罗斯以及欧洲的这样的跨境电商的这个新业态的这个开展。那么通过这个之前走的这些货物呢，从咱们内地移植到这个欧洲的这个目的地，那么门对门的服务呢，基本上在13天到14天货物就能够抵达。